就像我所讲的，我们国盟的事情，我们国盟自己内部会去解决。当然也非常也感谢Dr. Udin这个总律师也代表了回教堂向我道歉，所以当然我们会接受这种道歉，当然是肯定。比如说我们现在呢，一定要把个人的恩怨啊，所谓的恩爱啊，以前所讲的那个放在一边，因为我们最重要是在这个还有剩下七天的时间了啊，就是七天的时间就是要投票制了。所以呢，我们会把这些放在一边，然后全力以赴，大家一起努力的向人民传达那个正面的消息，让人民对我们有信心，然后最终呢可以在12号大宴的时候把他们收拾的